为保障消费者的食安，台北市卫生局抽验30件素食面产品，检验环氧乙烷含量，结果有2件东南亚泡面检出残留环氧乙烷不符规定。好，那在这次的一个面这个泡面产品素食面产品的一个环氧乙烷的检测，那主要是从去年开始就是食药署发现到国外有某一些的产品，好像是之前他们有发布过的冰淇淋或者是某一些的香料，那含有这个环氧乙烷的这样的一个农药的成分，那所以在台北市我们在今年也特别针对这些产品去做监测。那这个检测的部分，我们有抽验了25件的输入产品，那还有85件的国内的素食面的产品。那经过这个检验发现，就是其中有2件进口的这个泡面素食面这个产品，它是有检测出这个环氧乙烷的这个成分。那在环氧乙烷在国内其实是没有同意可以去做当成这个农药的使用，那同时也没有去同意可以当做这个消毒的使用。但是这样的一个农药在国外的某些国家它是有同意去做这个使用的。那但是在国内，毕竟你产品要进来国内的话，是要符合我国的这个食安法规的规定。所以针对这2个国外的产品，一个是来自马来西亚，一个是来自印尼，那一个供应商是在新北市，那另外一个是来自台北市，那我们也针对这2家业者，一个是请新北市去做后续的调查，那在台北市这个业者的话，我们也依照食安法去处理6万元以上的一个罚款。针对生鲜情绪肉蛋品部分，卫生局抽验136件，检验结果1件皮蛋检出重金属铜含量不符规定，而食用油部分有1件芥花油标示不符规定。那很多人就是在饮食上其实会蛮在意，就是这个产品到底有没有所谓的反式脂肪。那反式脂肪就很多人认知来讲，它对健康是比较会有影响的。那所以卫生局也在这次的油品抽验的部分，那我们特别去检测了这个反式脂肪的这个含量。那我们这次总共抽验了30件的产品，那包括市面上大家常看得到的葵花油啊、大豆油啊、玄米油、橄榄油、葡萄籽油等等，那还有包括芝麻油、花生油、酪梨油。那去检测这个反式脂肪的含量，那其中有1件我们觉得它的含量是超过这个标准就是它的血法的这个标准定义。那就这个部分的话，在食药署它针对这个标示的要求上面，其实它是有规定的，就是你如果今天这个产品你要标示反式脂肪含量是零的时候，那你的检测值是要在0.3公克以下才能够去标示这个零的这个数值。但是我们在这件油品的检验的部分，那它的反式脂肪的含量其实是远远超过这个0.3的这个规范。所以我们认为它的标示上是有一些疑虑。那因为这个供应商它是在台中市，所以我们把这样的一个事件就是移请台中市的食安处，那进一步去了解它是标示上的错误，还是说它有一些资讯不实的部分。那如果说是这个资讯不实的话，依照食安法的第28条规定，那它会是处于就是4到400万元的这样的一个罚款。那这一次除了蛋品之外，我们总共抽验了136件，那包括就是猪牛羊那还有鸡鸭鹅肉的一个检测。那不同的产品有不同的一个检测的项目那像是在肉品的部分，我们主要是针对这些动物那平常容易引起的细菌性的疾病，那还有寄生虫的疾病的药物去做检测。那这个药物检测部分都是合格的那其中在40件的蛋品里面，有1件的这个皮蛋那我们检测的一个铜的含量它是超标的。那这个超标产品我们已经有要求，就是卖场把这样一个产品去做下架。那同时因为这个产品是在外县市所以已经有移请当地的主管机关去做进一步的一个调查跟了解。那他们也会针对这个产品去做限期回收的一个改正。那这边就是因为这个铜含量比较高，我们有特别去计算了一下这个摄食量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一个健康那不过根据就是欧洲食品安全局的重金属铜的含量的监测的话，我们检测计算下来的话，
以这个铜含量，如果是六 ppm 来估算的话，我们大概是每天需要吃超过12.7克的这个皮蛋，才会有铜含量超标的问题。另外，卫生局也针对学校自设厨房及外订餐盒食材部分，抽验87件产品，包含69件餐食以及18件餐食食材，检验结果均符合规定。记者林喜慧台北报道。